我是昭国太女于树，原以为我会是天下最尊崇、最幸福的女子，岂会料到我死在登位前一日。怀清，司礼监已将吉服送来，快随我去试试。殿下以为如何？我的怀清白衣似玉，红衣风流，什么样子都容姿绝世，都是我的。殿下即将登位，届时朝臣上谏广开后宫，自是什么样的男子都不缺。可我只想与怀清一人封官下配，有你足矣。太女殿下，太极便已布置妥当，快随我来。怀清以为什么样的人才配高居庙堂？自然是仁德志士、心系万民之人，而非妹妹这等昏庸无能之人。大局已定，三皇姐何苦自寻死路？七皇妹就这般笃定吗？沈怀清，妹妹可知怀清爱的人是我，母皇选定的人也是我。禁军何在？七皇妹是在找他吗？你苦寻未果的兵符，母皇目前已交予。当年母皇为巩固权势，封你父君为奉君，不得已令我夫君受尽委屈。今日该是偿还的时候了。沈怀清，你们是何时勾结的？还是说3年前你就为我注定了今日淑君？殿下错爱，若有来世，请殿下不要再爱我了。只怪我今生瞎了眼，又有什么来世？殿下今日怎么还不醒啊？殿下，您可算醒了！圣上为您办的选赴宴都快开始了。选赴宴，我真的重生了。殿下，奴婢伺候您起身。再晚啊，这选赴宴可就该迟了。我竟真的重生了，本该魂归地府，却回到了3年前与沈怀清定亲那一日。今儿这春日宴，京都适龄的公子都到了，真是好大的排场。听闻圣上也有人选，可惜了沈小郎君。三皇女到！这三皇女一身素衣，带着沈公子觐见，只怕有好戏看了。太女殿下，不好了！三皇女带着沈公子身着缟素，以死扣请女皇收回成命，天颜震怒，您快去瞧瞧吧。人头落地的又不是你家主子，急什么？母皇，儿臣与沈公子互通心意，求母皇成全。逆女，你难道不知沈怀清将是舒儿的皇夫？不愧是京都第一公子，连诸位皇家贵女也迷了眼。太女殿下到！儿臣拜见母皇。舒儿，今日到底是你自己的婚事，如何发落，凭你做主。上一世我一意孤行，与沈怀清结为连理，落得被判身死的下场。这一世京都男儿千万，沈怀清，本宫不要你了。只是这人选，母皇许是有所误会，儿臣与您提及的沈公子并非沈怀清。若我没记错，国师姓沈，单名一个燕字。国师莫非也是镇国公一脉？听闻国师乃沈家长子，自幼体弱，由方外高人抚养，今日才回京。那位迎风可喜、不久于世的病秧子沈燕。七皇女这是何意？你若不答应，落了本宫的颜面，镇国公府今日就是抗旨不遵之罪。如此说来，朕险些弄巧成拙。国师，舒儿此话可当真？臣病弱之躯，承蒙七皇女垂怜，愿残生相伴左右。母皇仁爱，不如好事成双，一并成全三皇姐与沈小公子。沈怀清，本宫想看看这一世让你得偿所愿，是否真能称心如意。圣上，臣与三皇女君子相交，今日不愿再为她惹来非议，恳请圣上三思。怀清，朕罚了。今日原是为舒儿设宴，此事容后再议。赐婚圣旨，明日便会送到镇国公府。恭送母皇。七皇女留步。沈小公子何事？殿下与长兄并不熟识，大婚之事岂能一时负气轻率决定？哦，沈怀清，依你之言，我是应该强逼你入府，还是任由你们羞辱，沦为京都笑柄？臣只是不希望殿下一时冲动，长兄体弱，也不该成为殿下赌气的筹码。哼，太女府自会好生照料，待他病逝，本宫再觅良人，与你何干？主子，七皇女独断专行，只怕会扰乱我们的计划。无妨，顺势而为，也不失为一个机会。此本镇国公府长子沈燕，克己复礼，玉秀于内。今太女是婚娶之时，良缘既定，即日完婚。王夫久病，容色苍白，不想穿上这身红衣，竟将京都儿郎都比了下去。殿下过誉。
公子啊，我就不明白了，七皇女对您的心意，京都人尽皆知，水滴石头也该砸出一个洞来了。您当真不后悔吗？怀清，七皇女虽是嫡出，始终不是圣上心中真正人选。沈家荣辱皆系于你一身，不可行差踏错，你明白吗？我生来便是要做天下最尊贵的男子，七皇女非我良配，从前如此，往后亦然。成婚可太累了，皇夫早些休息。春宵苦短，殿下还想去哪儿？皇夫体弱，想来不便行周公之礼，本宫去书房。殿下没试过，如何得知？沈燕，你干什么？新婚之夜独守空房，只怕明日太女府就会传出为夫失宠的消息。殿下不会是不行吧？谁不行？你自小体弱多病，我是怕你不行，谁怕谁啊？臣不会对殿下如何，明日还要入宫觐见，殿下早些安歇。沈燕，你玩我呢？到底谁不行啊？儿臣拜见母皇。臣拜见圣上。朕与舒儿还有话要说，臣先行告退。跪下。儿臣愚钝，不知所谓何事。朕向来对你寄予厚望，沈燕区区庶子，又身有旧疾，镇国公那只老狐狸岂会在意？沈怀清无意，母皇执意赐婚，也不过是徒增怨偶。荒唐！王室姻亲岂能只顾儿女情长？你一时意气，不仅失了镇国公府的助力，还将婉儿推至风口浪尖。事到如今，还敢顶撞朕，带他下去长长记性。母皇究竟是在意我失了助力，还是在意三皇姐不能再独善其身？满口胡言！你别忘了，朕能封你做太女，也能废了你。七皇女，圣上向来不喜反骨，你这是何苦呢？多谢姑姑，不必再送了。殿下平日步履生风，今日这般倒有几分可爱。你等在这里，就是为了看我笑话？你做什么？臣与殿下一同出府，自然要与殿下同归。可是你的身子，臣抱得动。疼吗？哼，本宫自小没少被母皇斥责，这点伤算得了什么？是吗？啊！沈燕，谁准你扒我裙子的？啊！沈燕，谁准你扒我裙子的？殿下挨了板子，伤及血肉，不可讳疾忌医。皇父乔治一副病弱的样子，没想到白日里也这样心急。臣忧心殿下伤势，不似殿下满脑子。你本宫要府中医女，你给我出去！好了。近日不可沐浴沾水，若殿下自己擦身不便，臣乐意效劳。你可滚滚！殿下，三皇女近日借着与公子们吟诗作画的由头，私下与几位重臣往来频繁。本宫这位皇姐风流，就是不知道沈怀清那娇矜的性子，眼里容不容得下沙子。哎，这等运势，这本宫一人听着有什么趣儿？属下明白。殿下，我的琴技与沈公子相较如何？怀清虽琴艺出众，周公子也不遑多让。公子，三皇女这才殷勤了几日啊，转头就与周御史家的公子游湖赏花。她本就是皇家贵女，又怎会只留心我一人？您还未过府已是这般光景，哪里比得上往日七皇女待您半分啊？够了，七皇女已与长兄婚配，往休要再提。被人倾心相待之后，如何还能忍受别人的敷衍呢？殿下受了伤，竟还有心思看热闹。主子，您又可喜了，您身子不好，还同殿下一起胡闹。啊，他这身子究竟是怎么回事？这属下不知。还愣着干嘛？薛太医，他这身子究竟是怎么回事？皇夫身子虽弱了些，但也不至咳血。属微臣医术不精，诊不出病因呐。臣自幼便有的旧疾，药石无医，只怕无福常伴殿下左右。哎呀，既然做了本宫的人，便不能在本宫手里养没了。你放心，本宫这就吩咐下去，访遍天下名医，总能寻到能人异士。记得前些时日，殿下还盼着臣早日病逝，另觅良人。你听谁说的？我不是，我没有啊。你先歇着，难得说人坏话就被抓包，我不要面子的嘛。主子，您这哪是救急，分明是天谴。无妨，现下我们与殿下目的一致，先拿到禁军兵符再说。殿下，女皇时日无多，却迟迟不肯交出兵符，恐生变故。母皇心中只怕还惦记着我那三皇姐呢。不如明日夜宴，殿下联合群臣施压。不可，母皇最是忌讳皇女勾结朝臣。既然母皇不肯给，那便只能……谁？皇夫擅闯书房和知本宫的剑不长眼。殿下不妨先听臣意，为今之计，一则断绝女皇换人的心思，二则
让兵符失去作用。禁军统领向来只听命母皇一人，皇父有何高见？殿下只需让他明白，一朝天子一朝臣。本宫以为皇父只通方外术数，不想于帝王之道也颇有见地。臣既是殿下的人，自然与殿下同心同德。是吗？明日群臣夜宴，皇父与本宫同叙。儿臣拜见母皇。臣拜见圣上。唉，皇父柔弱不能自理，没有本宫，你可怎么办呀？那往后便有劳殿下多费心。见到你们琴瑟和鸣，朕便放心了。沈怀清何在？臣在。素闻沈公子与婉儿在诗书一道上颇通心意，说来倒是一桩雅事。今日朕便赐婚于你二人。谢母皇，儿臣定当爱护沈公子，不叫他受半点委屈。渣女发誓，天打雷劈！圣上此举背后之意昭然若揭，殿下还有心思逗趣儿。从前不明白母皇为何愿意把最好的给我，私下疼爱的却是皇姐，总妄想再做好一些，讨母皇欢心。如今知晓母皇的心思，便不会再有那些可笑的念头。殿下，今日多饮了几杯，竟也糊涂了，说些小女儿家的胡话。皇父自便，本宫去醒醒酒。七皇妹一个人躲在这儿，是在暗自神伤吗？本宫不要的人，三皇姐若喜欢，尽管拿去。今日的酒自然是皇姐为你准备的，从小所有好东西都是你的，可惜皇妹最爱的男子心中之人却是我。不过念在姐妹一场，皇姐不介意与你分享一番。你竟敢拿沈怀清做饵！与那个位子相比，一个沈怀清又算什么？晚些时候太女失德的消息便会和宫尽知。皇妹，好好享受我为你准备的大礼吧。七皇女怎么是你？他说我就梦到你了。滚开！殿下宁肯自伤也不愿跑。可笑，沈怀清，你是我什么人？可笑，沈怀清，你是我什么人？殿下，沈夜，你来了。殿下别担心，臣带你回府。宣府医。来不及了，你快走，吩咐下去，送一名南风馆的小侍进来。臣尚在，岂会让那些人误了殿下的眼睛？沈夜，皇阿爷。堂堂人间再不同，酒醒翻了一团，剑挥百转。我竟然把我那柔弱不能自理的皇父吃干抹净了，不对，是被他吃干抹净了。殿下他立即睡着了，别吵到他。主子，你何须如此啊？经此一事，才能彻底取得殿下的信任，不是吗？主子当真是这样想的吗？揣摩主子心意，得其三分已属聪慧，再多便是僭越，你明白吗？沈夜，你究竟是谁？蛰伏在我身边又是为了什么？听闻圣上近日神思倦怠，许是大限将至，殿下可有早做打算？禁军统领忠心不二，任本宫如何劝说，也只对母皇唯命是从。女皇一向圣体康健，这一年来却颇为蹊跷，殿下可曾怀疑过是药物所致？太女殿下，不好了，女皇病重，传唤诸位皇女侍疾。什么？袁姑姑，母皇怎会突然病重？圣上近日神思倦怠，本以为是时气所致，不想今日却昏睡不醒。圣上的药好了，这是什么？是圣上日日喝的安神汤。府医，你瞧瞧可有何不妥？七皇妹好大的胆子，母皇硬要擅自探查，这可是僭越大忌。圣上尚在昏迷，内宫之事，皇储可代为做主。沈夜，你。殿下，这药汤里掺了少许的天仙子，长期服用可致人神思迷乱，在昏睡中死去。殿下恕罪，奴婢是用孙太医日日送来的药熬的，绝无谋害圣上之心啊！孙太医，你好大的胆子！微臣是受三。竟敢暗害母皇，禁军何在？朕还没死，你竟如此心急！母皇。儿臣一时糊涂，母皇恕罪。来人，三皇女幽禁宗人府，至死不得出。母皇，您不能如此狠心，我才是您最疼爱的女儿啊！淑儿，你可怨母皇？儿臣受母皇生养之恩，不敢有怨。你幼时是个爱哭撒娇的性子，如今却再不肯与母皇亲近，是朕的错。可惜朕毒入骨髓，就要去见你父君了。朕答
大赵江山，今后便交给你了。母皇，殿下节哀。阿燕，我还没告诉母皇，我虽曾怨过他，却也同样爱中他。臣明白，殿下已在灵前守了几日，莫要熬坏了身子。阿燕，我真的好累。今夜好生休息，臣替你守着。主上，女皇薨逝，正是我们动手的好时机啊！取得兵符，再杀了七皇女，赵国便气数将尽了。不可！殿下莫非心软了？您若当真看上七皇女，他日幽禁在后宫便是啊。你随我去取兵符，其余人不可伤他性命。阿燕，我说过，擅闯书房可知本宫的剑不长眼，还是本宫应该改口唤你百里燕。殿下既已知晓世身这乱臣贼子，如今可还配得上殿下？殿下何时得知我的身份？本宫也没料到前朝太子遗孤竟不惜委身于我。阿燕耳后的莲花印记当真是殊色无双。殿下若是喜欢，日后做了孤的金丝雀，自可在枕榻间日日。那得看阿燕的本事了。没劲，主子动手，招招避过殿下要害。无趣，殿下出剑，次次饶过皇夫性命。唉，我们不该在这里，我们应该在车底。阿燕，臣无能，到底没能赢得了殿下。殿下，主子对你处处留手，你竟然狠心伤他。不过殿下，是我救急复发，殿下已经收住了剑矢。哎呀，什么救急啊，主子，您这是又被天谴了。天谴？此话怎讲？当年原本的镇国公府长子沈燕离京休养途中病逝，主子顺势顶替了他的身份，以期他日重返京都。后来，方外高人张天师告诫主子：燕儿啊，我知你智计无双，但你尽得为师真传，应知赵国皇气昌盛，国祚绵延，百年内未有断绝之象。若强行逆天行事，必遭反噬之苦啊！徒儿受父命与旧臣所托，不敢有负。主子本是与世无争的性子，奈何朝堂里那半数旧臣成日想着复朝。哦，原来阿燕对我动手会被天谴啊！舒儿本是天命之人，若是死于你手，也算死得其所。你顾及我性命，你愿牺牲自己来平息纷争，阿燕愿为我止戈，怎知我不愿与你共上天下？至于那帮旧臣，我……舒儿，你怎么了？皇夫，殿下这是要喜啦！自打殿下有喜啊，皇夫真是把殿下宠上天了。舒儿的一饮一食，皆要精挑细选。长兄留步。何事？殿下即将登位，长兄也将被封为凤君，还未恭贺。你究竟想说什么？阿叔他还望长兄日后留心照顾。为兄的人不老挂念，再好的佳酿，落在不懂赏味的人眼中，亦是不知其味。沈怀清，错过了便没有回头路。我的怀清白衣似玉，红衣风流，什么样子都自容绝世，都是我的。沈怀清，3年前你就为我注定了今日书局。怀清，你求我放过皇妹，妄想留她性命，刺偏了一寸，却不知我在刀上淬了毒呢。你卑鄙！事情一旦做了，就没有回头路。怀清，你熟读圣贤，岂会不知50不孝百步的道理？没有回忆，世人不如心儿惊魂梦有牵引，跌落回忆，眷恋一个你。殿下，今日大典是由您牵着皇夫，还是皇夫牵着您呢？瞎说什么啊！虽然是我与阿燕执手共登金銮。3千繁华尽，不及你浅笑盈盈。难分命中注定，成全眉上有情。凤君体弱，只怕不能伺候好圣上。老臣睿智，已经从满京都挑出2名美人，送进了宫中。好你个老匹夫！我们主上没了天谴后身体康健，用你们咸吃萝卜淡操什么心呢？今夜呀，便由我们伺候圣上，望圣上垂怜。大婚之日，圣上怎么还不来主子寝宫啊？莫非真被赵国那帮老匹夫送去的美人迷了眼？你去告诉圣上，我可喜了。主上好心机啊！禀圣上，
凤君她又咳血了，您快去瞧瞧吧。既如此，朕须得去看看我那柔弱不能自理的凤君。至于你们，打哪儿来的回哪儿去吧。切，以为今夜能飞上枝头，没想到这位凤君心计了得。阿爷，你怎么了？圣上有了新人，只怕已经忘了旧人。我不是，听说还不止一人。我没有。早知道殿下喜欢野的，我就不装了。